九版经典小龙女对比，谁才是你心目中的最佳小龙女？一、南红版小龙女。小龙女第一个影视剧形象诞生于1960年，由香港演员南红饰演，谢霆锋的爸爸谢贤饰演杨过。那时金庸神雕的连载版小说尚未完结，因此这四集电影虽由金庸亲自编剧，剧情也会让金迷直呼好顶。杨过小龙女直接在襄阳城结婚，郭襄都没机会出现。作为初版小龙女，南红的颜值够用，不过形象是艳丽妩媚一路，与小龙女处于若处子的清纯形象不甚合。二、以通明版小龙女。小龙女第一个电视剧形象诞生于1976年，由香港演员李通明饰演。该版《神雕侠侣》选角失败，并未见出什么水花。尤其是作为小龙女的李通明，通体圆润，满脸婴儿肥。原著的小龙女是肌肤胜雪，气质出尘，她的小龙女是长相旺夫压的祝福。饰演杨过的罗洛林形象也不太理想，面带凶相，没有杨过的积食如玉、狼艳独绝之感。当时更是被指肥头大耳，说他两人的搭配不是一对郎才女貌的璧人，更像一对喜剧演员。三、陈玉莲版小龙女。83版陈玉莲是最被金庸认可的小龙女，但电视剧播放之初也被黑过一阵，因为原著中的小龙女冰肌玉肤，宛如笼罩月光，陈玉莲虽美，皮肤却偏黑。可凭借其精湛演技，她很快受到了观众的赞许。陈玉莲的演技没有夸张的刻意，不带生硬的犟气，全凭揣摩角色心理到位后浑然天成的流露，眉梢眼角、举手低眉都是层层波动的情绪，让人自然而然的接受。威严清冷的姑姑就那么瞬间丝滑成了柔情似水的龙儿，言意双心，超然物外，不愧是周润发都要为她闹自杀的女人。四、潘迎紫版小龙女。潘迎紫在1984台版《神雕》中饰演的小龙女，单看剧照，潘迎紫这一身雪白戏服、贴鬓的羽毛，加上这若含春水的大眼，实在贴合小龙女的形象，让人完全想不到她彼时已经35岁。只是潘迎紫过于美艳，气场强大，风情万种，一身兰花指便是颠倒众生，不太贴合原著中清冷疏离、不谙世事的小龙女，更贴合她饰演的经典角色武则天。五、李若彤版小龙女。我说九五版神雕是最经典的，没人反对吧？李若彤的姑姑和古天乐的过儿实在珠联璧合。李若彤的小龙女造型端庄典雅，一袭白衣，乌袖长发，还有那大美人标配美人尖，绳上侧躺，一手制仪，便似一尊侧卧观音，宝相庄严，动人心魄。若非得说点问题，那就是她不够幼态。原著中小龙女因在古墓长大，不见阳光，皮肤娇嫩，驻颜内功又高，外貌比实际年龄小得多，一开始就和杨过看上去年龄相仿。杨过长了几岁后第一次去襄阳时，众人都觉得她看着比杨过还要小，举止天真稚拙，宛然便是一个小女孩。而李若彤一出场就是妥妥的御姐，配上未断臂的白骨，完全是姐弟恋的模样。不过这也不算缺点，李若彤的小龙女虽不完全贴合原著，却自有逻辑，完成度极高，值得观众多年之后还要喊她一声姑姑。六、吴倩莲版小龙女。98版台式《神雕侠侣》中，由吴倩莲饰演小龙女，也是唯一一位黑衣小龙女。吴倩莲不是标准的美女，小眼睛、肿眼泡，身材过细，虽特有韵味，一世独立，一颦一笑酷似现在大火的汤唯，却不是小龙女的纤柔之气。加之她的一袭黑衣，整个气质就像一个刺客，仿佛下一秒就会朝你扔一柄飞刀。与其说是小龙女，倒不如说是聂隐娘。七、范文芳版小龙女。范文芳是98年新加坡版《神雕》的小龙女，虽然她也不是标准美女，略带苦相，妆造也稍微拉垮，但在气质这一块却拿捏得十分完美。范文芳的小龙女有如梨花带雨、雪地融冰，将清冷破碎之感演绎到了极致，楚楚可怜起来，让人觉得杨过但凡晚一秒抱住她，都是罪大恶极。这版《神雕》获得的关注不多，但因范文芳对角色的拿捏，让爱之者觉得这版是遗珠之憾。八、刘亦菲版小龙女。其实在我心中最贴合原著小龙女形象的是2006年大陆版神雕中刘亦菲饰演的小龙女，她的小龙女形象集纤幼冷纯柔于一体，清风吹着她的衣袂出现，阳光也能瞬间变成月光。这版电视剧虽有灵光一现之处，整体却稍拉垮，很多地方的设计都太抓马，比如小龙女上绳睡觉必然要表演一整套一字马，显得用力过猛，略显滑稽。更可怕的是黄晓明饰演的杨过妆发实在糟糕，一副脏兮兮很久没洗澡的模样，一搔头都会让人觉得有头皮屑飞过。而小明哥的演技也堪忧，把杨过的调皮不羁感演成憨傻，看一眼就仿佛被喷一眼油。小明哥对不起，如此种种也拉低了该版小龙女的赏味程度。九、陈妍希版小龙女。
2014年于正版《神雕》中，陈妍希饰演的小龙女恐怕是承受恶意最多的小龙女了。陈妍希颜值不算低，但她的气质是邻家女孩一挂，温婉亲和，甜美可人，实在不是如月似冰、如真似幻的仙子形象。获得那么多差评，除了陈妍希气质不对外，妆发也要承担很大责任。古墓派那家传的大鸡腿头，饰演林朝英的大美人董璇也差点没 hold 得住，更别提小美人陈妍希了。因为陈妍希脸型圆润饱满，更是被嘲是旺夫长相，她的小龙女是小笼包。其实要说旺夫，陈妍希版还是输给了李通明版，李通明那小龙女才是活脱脱的喜庆大媳妇儿。总之整个于正版神雕都不上档次，要骂就整个一起骂，别单拎女演员骂。南红、李通明、陈玉莲、潘迎紫、李若彤、吴倩莲、范文芳、刘亦菲、陈妍希，到底谁才是你心目中的最佳小龙女呢？感谢大家的观看、关注和三连投币，我是申时雨，这里是明珠笑谈，我们下期见。